歌，横短一点，口往上面靠，要小，倒梯形，竖画，上面粗，下面细，横。两个口对，不是对齐的，竖钩为上面竖，基本对住，向下长一点，勾上去，内圆外方，口尽量往上面靠，横臂间距基本相等，宽窄形成对比。横钩不要写太宽，写高低要错位，再写个长点，有轻到错，车字旁对应的横画较多，横与横的间距基本相等，这个数注意。一个是向左下方，一个向右下方。下面这个横略长一点，向左边长，间距相等，竖画在中间，用垂漏手。要垂直。右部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四个相同的字形放在一块的话，要写的小一点，不要写太大。上面两个稍微小一点，下面两个可以稍微写大一点。要有大小的变化。左边这个车要高，右边要矮一点，不要写太高了。下，木字旁，横短竖钩要长，竖钩是在横画中间偏右起笔，勾上去，撇。高起笔点往上面靠，这边要错位，横左边长，右边短。注意这个竖画，不要写太长。横折，顿一下。间距相等，高低错位。舍，提手旁，不能写的宽，要窄一点。竖钩在横画中间偏右，提往右上方提，横左边要长一点。撇，有粗到细。捺笔由轻到重向右下方伸展，横画尽量往上面靠，短一点。下面这横比上面横略长一点，竖画在横画中间。口不要写太大，竖画向右下方斜的，顿一下。对，拖住这个说话，空间要留出来。